最近，陈意涵分享了一家3口就寝的视频。这段视频是为吐槽自己的老公而拍。她感慨自己常常觉得怀孕的可能是许富祥，因为他总是看起来最累，而且睡觉爱打呼噜。身边的老公、儿子都在熟睡当中，而孕妇妈妈陈意涵却2只眼睛瞪得像铜铃，仍然精神奕奕，手里还捧着书，非常有上进心。镜头逐渐转移到了另外一边，许富祥穿着砖红色 T 恤，睡得特别香特别沉，视频中还传出轻微的呼噜声。随后陈意涵又把镜头对着自己，捂着嘴巴偷笑起来，十分可爱，微笑中流淌着岁月的小幸福。在镜头切换中，陈意涵意外曝光了儿子的正脸，小初已经1岁7个月，但还叼着安抚奶嘴睡觉，脸颊肉嘟嘟，长得眉清目秀，颜值好高。